第10号台风海神持续逼近日本冲绳与九州，南大东岛从5号下午开始笼罩在狂风暴雨之下，瞬间最大风速还达到了每秒70公尺。那霸机场在6号取消了640趟往返冲绳和九州的航班，鹿儿岛同样被惨淹，超过8500户面临停电。日本气象厅警告，海神台风恐怕带来前所未有的狂风暴雨，提醒民众要做好最高层级的防灾准备。第10号台风海神直逼冲绳和九州。5号下午，南大东岛已经笼罩在狂风暴雨之下，树木摇摇欲坠，建筑物上的横条也被吹落在地。入夜后，暴雨持续狂炸，最大瞬间风速达到每秒70公尺。6号凌晨，海神位置最接近南大东岛，冲绳县内约有3000户停電，九州鹿儿島同樣歷經一整晚豪雨摧殘，奄美地方超過8500户停電。奄美市笠利町です。まもなく暴風域に入るため、非常に強い風が吹いています。海神步步紧逼，奄美外海掀起大浪。日本气象厅估计，海神6号晚上会最接近鹿儿島，不排除登陸可能。台風が接近する地域では、記録的な大雨、暴風、高波、高潮に最大級の警戒をしていただきますようよろしくお願いいたします。气象厅更警告，鹿儿岛、福冈、山口和爱媛4个县可能面临大规模洪水。日本各地天气也受海神影响，十分不稳定。神奈川和东京都出现强降雨。海神离开日本后，预计将继续北上，但北韩才刚遭到梅沙侵袭，导致数十人丧命。领导人金正恩还震怒开除失职的党委书记。眼看下一个台风就要来临，朝鲜半岛恐怕继续笼罩在愁云惨雾中。周一君编译。美国媒体报道说，总统川普曾经私下以笨蛋、卤蛇等字眼描述一战中阵亡的美军。川普4号严正否认，说是假新闻。而民主党候选人拜登则认为，川普的行为令人厌恶。一向语不惊人死不休的川普再度爆发争议，因为大西洋月刊爆料，他曾经在2018年访问法国时，因为下大雨拒绝去一战阵亡美军公墓致敬，理由是担心大雨打坏他的发型，甚至还出言侮辱阵亡将士。Why should I go to that cemetery? It's filled with losers. The magazine then claims Trump then called the Marines buried there suckers. 消息传出后，引发政坛风暴，川普立刻痛批这全都是假新闻。I would be willing to swear on anything that I never said that about our fallen heroes. 川普怀疑是时任白宫幕僚长的凯利将军爆的料。凯利的儿子也是军人，在伊拉克阵亡。Who the heck does he think he is? 民主党总统候选人拜登抓到机会，立刻大做广告猛轰川普，并且痛批川普的行为令人厌恶。My son volunteered and joined the United States military as the Attorney General and went to Iraq for a year, won the Bronze Star and other commendations. He wasn't a sucker. 不过当时也去了法国的国务卿庞皮欧否认川普曾经侮辱美军，就连后来跟川普决裂的前国安顾问波顿也公开说没听过川普讲这样的话。由于川普曾经批评已故参议员麦肯在越战被俘不是战争英雄，似乎增添了报道的可信度。然而这起事件目前已经变成了罗生门，真相如何仍然是各说各话。李夏编译。政治消息来关心，国民党今天举行全代会，会议中要通过党务改革方案。最受外界关注的就是党主席江启臣如何定调两岸论述。因为过去他曾提出要去9·2共识，结果党内大佬一个个跳出来指教。今天江启臣说，定调是以基于中华民国宪法的9·2共识，延续两岸互动，反对台独以及一国两制，被解读扛不住压力，再次警报9·2共识。国民党历任党主席一个个贴上齿轮，再由现任党主席江启臣拼上最后一脚，象征团结整合。江启臣更要在此宣布他的两岸论述。国民党历来关于9·2共识、一中各表的表述，皆本于宪法，也因此，我们主张以基于中华民国宪法的9·2共识，延续两岸互动。并寻求互动方式的与时俱进。江主席原本想要调整9·2共识，但改太多就被党内抱怨，引发内部路线之争。如今这段话被解读扛不住大佬压力，再次警报9·2共识。不是，其实江主席本来就了解，那经过跟各方沟通之后，他认为坚持9·2共识、一中各表
跟我目前国民党跟中华民国的方向完全没有违背。两岸的交往绝对不能够被贴上所谓恶意贴上，所谓的舔共或亲中卖台这样子一个恶意的标签，所以我们一定要走出这样子一个困境。早在之前，马英九、吴敦义、洪秀柱好几位前主席都对去92表达不满，只是国民党在走回头路，年轻人买单吗？我相信年轻人也不是都想打仗吧，年轻人也不会都想要两岸搞到剑拔弩张，飞机战舰一天到晚在台湾这样飞来飞去。江启臣上任时曾希望岛内两岸路线组织再造都有大幅度调整，如今江主席的两岸论述只怕是在各方大佬妥协下的产物。记者叶挺、陈一荣、李敏佳、林佳龙台北参谋道。继续来关心国民党内的人气王立委蒋万安，确定要角逐2022的台北市长了吗？在全代会前夕，台北市党部主委黄吕锦如透露，他在亲自征询之后，蒋万安给了肯定回应，会参选下一任的台北市长，有机会跟现任的副市长黄珊珊以及民进党黑马前文化部长郑丽君来一场3强对决。但今天蒋万安本人没有正面回应，只说还是以立委工作为重。在立法院还是最重要的一个场域所以我也会回应民众的期待。嘴巴风很紧，怎么样都不说，但就在全代会前，台北市党部主委黄吕锦如话说得很肯定，蒋万安会参选下届台北市长。市党部一直都会跟我反映很多民众的心声跟想法，那我也会跟市党部让他们了解，在立法院我们接下来有哪些重要的议案。在2022，我相信国民党会推出最适合的候选人，团结一致，赢得胜选。不管怎么问，蒋万安不断跳针，4两拨千斤，但到底选不选，主委直接帮他讲。那我有跟他谈过几次，他说他会，他是有这个企图，也已经在按照他的步骤在准备中。国党内北市议员罗志强也早早表态角逐北市首长大会，而如果蒋万安顺利出现，将对上有行政优势的台北市副市长黄珊珊。而民进党方面，在吴怡农表态不选后，前文化部长郑丽君呼声最高，蓝绿白3强鼎立局面越来越明朗化。现在是用功读书，你知道，而不是在想考试了。这个关于考试的这种选举的问题，到选前半年再来处理就可以，因为这是比较务实的做法。对手来势汹汹，柯文哲显得老神在，毕竟选战还有2年，超前部署也得仔细沙盘推演。简综合报道。还要来关心劳保基金面临破产的风险，劳动部明年要挹注220亿元，但是劳保势必要启动年金改革。劳动部长许明春曾喊话，不惜丢掉乌纱帽也要做。这一番话引起民进党内部群组炸锅，有立委私下抱怨谁在乎你的乌纱帽，更认为这比美猪美牛的杀伤力还要更大。你的乌纱帽、你的官位可能都因此会受到影响。没关系，因为我觉得这个是必须面对的问题。一句不惜丢乌纱帽也要做，劳动部长许明春赌上官位，宣示推动劳保年改决心。但这番话却让民进党内部群组炸了锅，有立委私下抱怨说谁在乎你的乌纱帽，更有立委直言年改这刀砍下去，杀伤力只怕比进口美猪美牛还要大。原本的劳保的基数就已经比较低，那领到的钱普遍也比较不高的情况之下，如果再进一步做这样的一个修订，可能会造成更大的不公平。所以大家的意见总是认为应该由政府来进行拨补才不会造成这个社会上太大的动荡。对选区立委来说，民怨压力真的很大。在野党则痛批政府不断抛议题、测风向，企图转移焦点。劳改这件事情，我们当然觉得是肯定是其中之一，因为这件事情攸关重大。我相信其实也很多民进党的委员，他们也担心这样子，他们丢出这么多问题之后，变成大锅炒一堆混战当中的时候，那有些事情就被暗度陈仓，就悄悄的把它给过去了哈。外传劳保年改将大砍劳工3成退休金，劳动部即发声明澄清，目前都还在研议阶段，改革面向和幅度都没定案，强调将逐步调整，不会一次到位。有关上千万劳工权益，政府得谨慎再谨慎。记者林晨杰、洪伟才特别报道。总统蔡英文今天南下高雄，跟陈其迈一起到保安宫参拜，感谢高雄市民的支持，愿意让民进党再次为大家服务。总统也承诺要协助高雄产业转型，中央地方一条心，让高雄成为南方产业重镇。
在高雄市长陈其迈陪同下，总统蔡英文南下到富鼎金保安宫参拜。补选之后，首度来到高雄，祈求神明保佑之外，也感谢高雄市民愿意再给民进党机会，让陈其迈替大家服务。高雄三江的心力，咱的就业机会会增加，咱的建设加速进行，空污改善，就是咱未来2年上重要的代志。我咱的高雄是咱的南方产业的重镇，也是咱会使作为台湾下一个时代发展上重要的所在。2年要当4年来拼，期盼陈其迈这个跟团队上紧发条，施政能够无缝接轨。蔡总统陪在一旁，也是用行动表示，重大建设中央一定会力挺高雄。包括国建国造，包括讲咱的国防的建设、绿能，啊，个咱的桥仔头科学园区等等，咱蔡总统都甲咱行政院所一票交代，一定爱来照顾咱南部，啊，咱的国土会当平衡发展。一整天行程都在高雄，总统还要参访大港桥以及视察高雄捷运冈山路竹延伸线建设上，助一臂之力。总统当陈其迈最强后盾。记者高雄综合报道。